你看那天哦哟太晚了，就是一个帐篷，因为我们在可能还在棚里啊，哦，然后晚上突然一下我就在那个帐篷里待着，就突然一下，哦，就这张我刚刚说的，嗯，这张什么啊，突然一梦。哦，他其实也没有特意在拍，对，其实就是记，就记录一下，咔嚓一下子。哦，他是，我以为是那种，我本来以为是会很，设计感的那种，但是你就是随手的。然后有时候，比如说听到一首歌，我很少就是会因为听歌就是变得很 emo， 带动我的。一般都是先 emo 了再听歌，哎，但本来好好的，我听了一首歌 emo， 哇塞，我好 emo 啊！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林俊杰。哦，黑夜问白天，真的。那你 emo 了，你咋办呢？拍照，拍照，就是这是在没有办法才做的事情。如果有办法的话，那就是找朋友倾诉，或者你饮酒，吃一顿好吃的，或者玩玩游戏，分散一下注意力。我一开始不会表演那种好吃，就那种你知道吧？一开始我不会表演那种好吃，但我现在就是可以饼干啥的，完吃完要表演一个好吃，就是你正常咱们正常生活或者是拍别的戏的好吃，它不像广告那么严，嗯，但是广告它一定要夸张，对呀，人家广告就是要最直观的感染到大家，但其实你把它当成两个工作，一开始不太会做。包括其实我拍照，我每次他让我自由的，他说自由点想干啥干啥，我就说你能不能给我摆一个啊？对，你别让我想干啥，我发挥不出来。完我就让他给我找一个姿势，一般我就是这样。嗯，要不挺，我感觉是自由的，我也有点尴尬。我最开始也是自由的尴尬，后来你就发现你还不如让我自由点。是吗？嗯，那你觉得你都摆啥动作呀？那你就很随意。我觉得随意的，他只要他能抓到，你在那干啥呢？举手，这样吗？啊，奥特曼啊！他们有就是动作和动作之间的，如果抓到就非常好看。哦，但是我们摆的就很难看，就不要摆。比方说，哎，假装说个话呀，完了再整个头发呀，把表情也一半儿那种。但我就是真的是之间，是吧？不行，我也得是人家告诉我。美人碰着酱，真是啊！你们是不是不怎么吃那种罐酱？嗯，一般都是做熟了吃。做熟就在菜里放菜里啊什么的。嗯，因为四川的好吃的那个有味儿东西太多了。嗯，他们好像不太吃酱的东西啊，都就红油的。其实四川人反而很少吃老干妈。对呀，那有那么多好吃的。嗯，不咋吃辣的，一般吃老干妈。哎，但四川为什么他吃那么油还那么瘦呢？大家都跟地域有关吧？我觉得是，我印象当中让我想四川的胖子，我有点想不起来有谁。四川太潮湿了，吃辣椒反而会对身体好。油呢？吃那么多油？也不知道。那可能从小能吃的，我感觉习惯了，可能是。真神奇。四川胖子没有东北多，东北人是因为吃的咸，四川也油，喝酒，那四川人也喝，你跟我知道那个东北的那些面食多，不多，没你们多，你们不是什么馒头饼啥的吗？那是山东，东北其实就是吃大米饭，大米饭我们就吃米，嗯，我们的面绝对没你们多，我们能吃肉，好像是，肉吃的多。